一汽丰田卡罗拉异响严重，投诉不断，销量大幅下滑，质量可靠的品牌口碑遭质疑，买到的商品出故障，投诉无门。中国网汽车10月8日讯，在国内汽车市场，日系品牌因其省油耐造的特点，一直被消费者认可，同时也因出色的车辆稳定性，拥有较为稳定的销量。除了质量投诉的日益增多，一汽丰田还曾于今年6月。因车辆高压燃油泵部分构成件未充分压紧，在使用过程中，高压燃油泵内部可能会发生异常磨损，高压燃油泵焊接处可能会产生疲劳裂纹，存在燃油渗出的可能，召回旗下故障卡罗拉车辆数量高达19.19万辆。面对不断暴露的质量缺陷，一汽丰田质量稳定可靠的神话或将面临破灭。如果再不重视消费者的投诉及反馈，将如何面对激烈的市场竞争及挑战？这是一个值得一汽丰田深思的问题。